第1章一间房和第一把宇宙尺。今晚，请先把白天的声音放下，把灯调暗一点，让我们从一个最熟悉的地方出发，不是火箭发射台，也不是遥远的天文台，就是你现在所在的房间。一间普通的房子，面积大约200平方公尺。从客厅走到卧室只要10几秒，从前门走到后院也许不到半分钟。每一扇门，每一道墙，每一个熟悉的转角，你的大脑都能轻松掌握，因为人类的感官本来就为这种尺度而生。我们看得见它，摸得到它，也能一步一步亲自走完它。可是今晚我们要做一件有点冒险的事，我们要把这把熟悉的尺一次又一次拉长，直到大这个字失去原来的意思。先走出家门，一座美式足球场，连两端达阵区算在内，大约110公尺长，慢慢走完大约2分钟。1公里等于1000公尺，差不多是10个足球场首尾相接。大多数人步行1.5公里需要10到15分钟，这已经不算近，但它仍然是身体可以理解的距离。如果从纽约到洛杉矶，直线与公路算法会不同，大致是3900到4500公里，搭飞机大约5到6个小时，如果不停开车可能要40多个小时。这时距离开始超出日常生活，但它仍然可以被一张机票解决。现在把尺再拉长，地球赤道一圈大约4万公里。假设有一条没有红灯、没有海洋、也不用休息的高速公路，你以每小时100公里的速度不停前进，绕完地球1周仍要约17天。听起来很惊人，可是在太阳系面前，地球只是一颗很小的蓝色珠子，而太阳系放进银河系又小的几乎找不到。这就是今晚的尺度阶梯，每往上一级，下一级都会把刚才的庞然大物缩成一粒尘埃。月球距离地球平均约384400公里，阿波罗太空人曾花大约3天穿过这段黑暗。他们离开地球后，窗外很快只剩一颗逐渐缩小的篮球，那是人类第一次真正看见自己的世界可以小到被一个窗框装下。3天对一趟旅行来说不算漫长，但阿波罗飞船的速度远远超过民航客机，即使如此，它仍要飞上3天。月球并不在地球旁边，它只是夜空让我们产生了错觉。再往外是太阳，地球与太阳的平均距离约1亿5000万公里。如果仍然用刚才那辆每小时105公里的车，而且道路笔直，汽油无限，人也不会老，这趟车程大约需要160多年。出发的人等不到抵达，方向盘要交给孩子，孩子再交给孩子，也许几代人之后，那辆车才终于接近太阳。当然，它早已不可能真的靠近，因为太阳不是一盏温暖的灯，它是一颗表面温度约5500摄氏度的恒星，它把氢融合成氦，每1秒都把数百万吨质量转化成能量，而我们的白天正是那股能量抵达地球后的结果。这时我们需要换一把尺，公里已经开始显得笨重。天文学家使用的是光，光在真空中每秒前进约299792公里，1秒钟就能绕地球赤道7圈半。可是从太阳来到地球，它仍要8分20秒左右。因此你今天看见的阳光不是此刻的阳光，那是8分多钟以前离开太阳表面的消息。假如太阳现在突然发生变化，地球不会立刻知道，我们还会在毫不知情的情况下继续生活8分多钟。
宇宙就是这样，距离不只把空间拉开，也把现在变成了过去。光走1年，称为1光年。光年不是时间，它是距离，大约等于 9.46 兆公里。除了太阳，离我们最近的恒星是比邻星，它距离地球约 4.24 光年。今晚，如果你能在望远镜中辨认出它，你收到的是4年多以前发出的光。那束光离开比邻星时，地球上的新闻还是另一批新闻。一些孩子尚未出生，一些人仍在我们身边。光没有停下，它在黑暗中穿行了近40兆公里，直到今晚才落进你的眼睛。在太阳周围16光年的范围内，大约分布着50个恒星系统，这是我们的近邻。若把它画成立体地图，会像黑海中零散亮起的港口，每一个光点都可能带着行星，每一颗行星也都可能有自己的黎明与夜晚。但这个直径约32光年的小邻里，放进银河系后几乎看不见。银河系直径约10万光年，其中可能有1000亿到4000亿颗恒星。我们的太阳只是其中很普通的一颗，它位于一条名为猎户臂的支臂附近，距离银河系中心约26000光年。晴朗的夜里，你若看见一道淡白色光带横过天空，那不是云，也不是远方城市的灯，那是我们从银河系圆盘内部向着密集星海望去的景象。数不清的恒星彼此重叠，远得无法一颗一颗分开，最后融合成一条乳白色的河。这也是银河这个名字的由来。太阳正以每小时约80万公里的速度绕银河系中心运行，这速度快得惊人。可是绕完一圈仍要大约2亿3千万年。上一次太阳位于现在这片银河位置时，地球还在三叠纪，恐龙刚刚走上历史舞台。后来它们兴盛，统治陆地，又在一次全球灾难中退场。哺乳动物崛起，灵长类出现，人类学会用火，建立城市，发明望远镜，直到今天开始计算自己绕银河系走了多远，而太阳不过完成了一圈。银河系也不是孤岛，它与仙女座星系、三角座星系以及数十个较小星系共同组成本星系群。仙女座星系距离我们约250万光年，在够暗的天空下，它是肉眼可见的最遥远天体之一。那团模糊的光看起来安静的像一小片薄云，但你看见的是250万年前的仙女座。那束光出发时，现代人类还没有出现。它穿过漫长黑暗时，人类祖先学会制作更精细的工具，走出非洲，穿越冰期，建立文明，书写历史。而那束光只做了一件事，一直向前。本星系群的跨度大约1000万光年。再往外，我们进入更大的流动区域。2014年，天文学家依照星系运动的方向，描绘出拉尼亚凯亚超星系团。这个名字来自夏威夷语，意思是无垠的天堂。它横跨约5亿2千万光年，包含大约10万个星系。这些星系并不是排成一个整齐的球，它们像河流一样沿着引力地形缓慢流动，许多运动方向都指向半人马座附近一片质量集中的区域，我们称它位居引源。如果银河系缩成一枚硬币，那么拉尼亚凯亚就会大得像一整片国土。但请先不要急着把它当成今晚的终点，因为再往外看，拉尼亚凯亚也只是更大图案中的一小段纹路。真正的宇宙地图这时才刚刚展开。第2章，黑暗中出现了一张网。如果把数百万个星系的位置
放进一张三维地图，你会发现一件奇怪的事：星系不是均匀撒在太空里的，它们也不像一把随手抛出的彩纸。有些地方密得像城市，有些地方空得像荒漠。更多星系沿着细长的结构排列，彼此交织，彼此连接，最后形成一张几乎横跨整个可观测宇宙的立体网络。科学家称它为宇宙网。宇宙网有3重醒目的部分，第一重是节点，那里聚集着星系团，每个星系团都可能包含数百甚至数千个星系。第二重是丝状结构，它们像公路也像血管，把一个个高密度节点连在一起。第三重是空洞，那是丝状结构之间巨大而稀薄的区域。空洞并非绝对什么都没有，里面仍有稀疏星系、气体和暗物质，只是密度远低于宇宙平均值。从远处看，亮与暗，充盈与空缺，共同画出了宇宙的骨架。这张网从哪里来？答案要回到138亿年前，大爆炸之后不久，宇宙极其炽热，物质分布得非常均匀，却不是100%均匀，有些地方的密度只比旁边高出10万分之一。这种差异小的几乎可以忽略，可是引力没有忽略它。密度稍高的地方会多拉来一点物质，物质多了一点，引力就再强一点，引力更强，又拉来更多物质。一开始只是微小皱纹，经过数十亿年，它们变成暗物质晕，再变成星系、星系群、星系团，以及绵延数亿光年的丝状结构。今天的宇宙网就是时间把微小差异放大后的结果。但如果只计算我们看得见的东西，这张网根本不可能形成。恒星、行星、尘埃、气体以及我们的身体，这些由原子构成的普通物质，只占宇宙总能量密度的大约 5%， 暗物质约占 27%， 暗能量则约占 68%。暗物质不发光，不反光，也不吸收光，但它有引力。在早期宇宙，它先搭起看不见的鹰架，普通物质再沿着这副鹰架落下，形成我们今天看见的星系与星系团。如果宇宙网是一座夜间城市，星系是亮起的窗户，暗物质则是藏在墙内的钢筋。暗能量做的事几乎相反，它没有帮助物质聚集，它正在推动宇宙加速膨胀。引力努力把物质拉近，暗能量却让遥远区域越来越快地分开。宇宙的大尺度历史就在这2股趋势之间展开，一股塑造结构，一股拉开空间，而我们恰好活在还能看见两者角力的时代。20世纪后半，天文学家开始大规模测量星系红移，他们不只记录星系在天空中的上下左右，还利用光谱估算星系离我们有多远。平面的星图第一次慢慢鼓起来，成为立体地图。1989年，玛格丽特·盖勒和约翰·休兹劳的团队发现一片巨大的星系带，它横跨观测区域，像黑暗中突然浮出的一面墙。后来人们称它为 CFAR 长城，长度大约5亿光年，宽约3亿光年，厚度却只有约1500万光年。它并不是砖墙，而是无数星系沿着宇宙网排列出的巨大薄片。这道长城只是开始。2003年，史隆数位巡天资料揭示了史隆长城，它的跨度约13亿7000万光年，光从一端走到另一端要花将近14亿年。2017年，天文学家报告了萨拉斯瓦蒂超星系团，它横跨6亿多光年，距离我们约40亿光年。2020年，南极墙被描绘出来，
它至少延伸14亿光年，其中一部分藏在银河系圆盘后方，那里的恒星、气体与尘埃遮住了更远的天空。天文学家把这片难以穿透的区域称为隐带。宇宙的巨大结构有时就躲在我们自家银河的背后。还有一个更惊人的候选者——五仙座北冕座长城，它是从伽马射线暴的分布中推测出来的，估计跨度甚至可能接近100亿光年。但它是否真是一个连续的物理结构，至今仍有争议。伽马射线暴样本稀少，统计聚集也可能制造错觉。几个彼此没有直接关系的区域，也可能恰好排在相似方向。所以最大这个称号从来没有看起来那么简单。你必须先问，它是如何被定义的？我们看见的是实体连接，还是统计图案？它是一个受引力束缚的系统，还是一群沿着同一片宇宙地形排列的成员？答案不同，冠军也会不同。然后2025年，天文学家把目光放到相对邻近的宇宙，他们没有先追逐最遥远的光，而是利用罗萨特，也就是 Rosette 全天 F 射线巡天建立的 Classics 星系团样本。在距离大约4亿多到8亿多光年的区域里，他们寻找星系团分布中的大尺度连接。结果，一个细长、多节、带着侧枝的结构浮现出来。它不像一堵平整的墙，更像许多打结的绳索垂落在黑暗中。研究团队想起古代印加人的结绳记事：一束绳，许多节，每一个节都保存着资讯。于是他们给它一个名字：梯谱。棋谱。这个名字将带我们走进今晚真正的主角。棋谱的长度约428万秒差距，换算成光年接近14亿光年。它的估计质量大约是2.4乘以10的17次方个太阳，也就是24京倍太阳质量。而在这束宇宙结绳上，研究者辨认出68个 X 射线星系团成员，每一个星系团本身都已经大的足以让人失去方向。现在它们却只是绳上的一个结，真正令人不安的尺度到这里才刚开始。第3章，14亿光年的结绳。先说清楚一件重要的事，棋谱不是一颗天体，它不是像恒星那样有轻触表面的一个球，它也不是一个完全受自身引力束缚的超级星系团，它是一个超级结构，由星系团标示出的大尺度物质集中区。研究团队使用一种名为朋友的演算法，如果2个星系团的距离足够接近，就先把它们连在一起，再寻找下一个邻居，一个接一个，最后看见整体轮廓。这有点像夜里辨认山脉，你看不见每一块岩石，却能从一座座山峰的位置读出地形的走向。棋谱的68个星系团就是68座山峰，其中63个落在研究主要设定的红移范围内。北方部分大约有20个成员，南方部分约有48个，整体先向前延伸，再弯向另一个方向，旁边还伸出较短的支线。从3维图上看，它真的像一束打了许多结的绳，有些结密集，有些结分散，有些区域还可能藏在银河系尘埃遮挡的隐带之后。换句话说，我们现在量到的14亿光年，甚至未必是它全部的长度。研究估算，棋谱的总质量约为2.4乘以10的17次方个太阳质量，写成完整数字后面要跟着17个零的量级。但这个数字太大，大到眼睛看见了，大脑却没有画面。那就换一种想象，太阳的质量约是地球的333000倍，一个棋谱有相当于24京倍太阳质量。
先把地球放进太阳，再把无数个太阳放进这张14亿光年的结绳，你会发现数学仍然能写下答案，想象力却早已被留在后面。奇普为石魔重要，不是只因为它很长，它位于相对接近我们的宇宙，在天文学上，几亿光年仍可被称为附近。这听起来近乎荒谬，但也正因如此，天文学家能更完整地追踪它的成员。他们可以测量星系团的红移，比较 X 射线亮度，估算质量，再把星系团分布与2微米全天巡天中的星系分布互相比对，两种追踪方法都显示出相似的大尺度形状。因此，奇普不是照片里偶然排成一线的几个亮点，它是临近宇宙中一片真实而巨大的物质过密区。不过，这里也要保留科学的分寸。奇普不是一根坚硬的宇宙骨头，它不会整体一起旋转，也没有一条肉眼可见的绳，把68个星系团紧紧绑住。在这种尺度上，宇宙仍然持续膨胀，各个区域有自己的运动，不同结构的边界也会随定义方式改变。研究者称它为目前已发现最大的宇宙结构。这是一个以特定资料、密度门槛与连接方法得到的结论，它不等于一场永远不会再被改写的封王仪式。下一批资料可能延长它，可能拆分它，也可能找到更大的结构。科学真正迷人的地方正是在这里，答案从来不是句点，它只是下一张地图的起点。原稿中常见一种说法，如此庞大的结构似乎不该出现在标准宇宙学模型中，但事情没有那么简单。奇普的发现团队把观测结果与标准拉姆达冷暗物质模型的模拟比较，他们确实在模拟中找到了性质相似的超级结构。所以奇普很罕见，也很巨大，却不能直接被说成推翻宇宙学原理。真正的问题更细致，这类结构究竟有多常见？它们会怎样影响哈勃常数的局部测量？会不会透过引力改变附近星系的整体流动？又会不会在宇宙微波背景上留下极微弱的印记？奇普没有摧毁理论，他把理论推上更精密的测试台。现在，让我们做一场不可能的旅行。假设你有一艘不受相对论限制的飞船，它能瞬间加速到光速。你来到奇普的一端，面前没有大门，没有墙，也没有写着最大结构的标牌，只有一片深得看不见尽头的黑暗。远方散落着星系团的微光。你启动引擎，旅程开始。第一年几乎什么也没有改变，第100年仍然像停在原地，第10000年你身后的出发点也只是稍微远了一点。这时地球文明已经可能完全不同，但对奇普来说，你才刚抬起脚。飞行100万年，你穿过稀薄气体，穿过看不见的暗物质分布，偶尔远远掠过一座星系，它像黑海中的旋转灯塔，其中可能有数千亿颗恒星，可是在你的航线上，它仍只是一座孤岛。1000万年后，前方的黑暗开始变亮，你接近第一个大型星系团，数百个星系分散在数百万光年的空间中。椭圆星系泛着柔和黄光，螺旋星系伸展悬臂，矮星系像微弱火花，环绕更大的成员。星系之间还充满温度高达数千万度的稀薄气体，人眼看不见它。X 射线望远镜却会看见一片悠悠发亮的云。你飞过这座星系城市，又回到漫长黑暗。1亿年过去，你走过的距离仍不到全程的1/10。如果地球还在，大陆已经移动，新的海洋打开，
旧的山脉被风雨磨低，无数物种出现又消失，而你仍在第一段路上。5亿年后，你大约走过1/3。5亿年足以让地球经历多次冰期，足以让小行星改写生态，足以让复杂生命在完全不同的形态中重新繁盛。可是眼前的结绳仍向黑暗深处延伸。10亿年后，太阳比你出发时更明亮，地球气候可能已走向不再适合今日生命的状态，海洋可能逐渐蒸发。人类是否还存在？没有人能回答。也许文明早已离开太阳系，也许所有遗迹都被地质活动抹去。你还在飞，直到14亿年接近尾声，你终于越过棋谱的另一端。回头看，那68个星系团已经在身后连成一段无法用眼睛完整收入的历史。而前方呢？仍然不是宇宙边缘，还有更多丝状结构，更多空洞，更多尚未被命名的图案。棋谱之间以及其他大型结构之间分布着宇宙空洞。最著名的例子之一是木夫座空洞，它的直径约3亿3千万光年。在这片庞大区域里，只发现相对少量的星系。如果一个文明诞生在空洞深处，他抬头看见的夜空可能比我们的更孤单。自己的银河仍会横过天空，但远方星系的光稀少而微弱。早期天文学家也许会以为自己的星系就是宇宙全部，他们要发展更犟的望远镜，等更久，才会发现黑暗之外还有别的光岛。空洞不是宇宙网的失败，空洞本身就是宇宙网的一半。物质从低密度区逐渐流向高密度区，空的地方越来越空，密的地方越来越密。丝状结构和空洞是同一段引力历史留下的正反两面。没有空白，图案就无法浮现；没有黑暗，光也失去轮廓。把视角再拉远，可观测宇宙的半径约465亿光年，直径约930亿光年。你也许会立刻想到一个问题：宇宙年龄只有138亿年，光最多走138亿年，为什么可观测宇宙的半径会大到465亿光年？因为光在飞行时，空间本身也在膨胀。一束光出发时，发光星系离我们可能远得多。在光前往地球的漫长岁月里，我们与那个星系之间的空间继续被拉长。因此，光旅行的时间不能直接当成那个星系今天的距离。棋谱接近14亿光年，听起来大得像宇宙本身，但放进直径930亿光年的可观测宇宙，它只占大约 1.5%。一条让光走14亿年的结绳，在我们看得见的全部宇宙里，仍只是很小的一段。而可观测宇宙也不一定是整个宇宙，它只是光来得及把消息送到我们这里的部分。世界之外还有多少空间？没有人知道，可能有限，也可能无限。今晚的主角已经大到让想象力沉默，可它仍然只是未知之中的一个街。第4章，一个街里藏着数千座星系城市。现在我们不要再看整条棋谱，那样太大也太抽象。让我们靠近绳上的一个街，也就是一个星系团。星系团像一座宇宙城市，只是城里的建筑不是摩天大楼，而是一个个星系。每个星系有可能包含数十亿到数千亿颗恒星。星系团的直径往往可达数百万光年。成员星系绕着共同质心运动，速度可达每秒数百甚至上千公里。如果只计算肉眼看得见的恒星，这些星系早该飞散，但它们没有。
有某重看不见的质量提供了更深的引力井，那就是暗物质留下的第一个重要线索。20世纪30年代，瑞士天文学家弗里茨兹维基研究后发座星系团，他测量成员星系的速度，结果发现它们动得太快，依照可见质量计算，星系团根本抓不住它们。兹维基推测，星系团里存在大量看不见的物质，他称之为暗物质。当时，这个想法像一个过早出现的答案，很少有人真正重视。但几十年后，星系旋转曲线、引力透镜、宇宙微波背景以及宇宙大尺度结构，一项又一项观测都指向相同方向：宇宙中大部分物质确实不会发光。在典型的大型星系团里，恒星只占总质量的一小部分，星系之间的高温气体质量往往比所有恒星加起来还多，而暗物质又比这些气体多得多。整个星系团的总质量中，大约80%以上可能是暗物质。所以，当你看见一张漂亮的星系团照片，照片里最亮的部分反而不是主角，真正控制全局的东西大部分藏在黑暗里。星系团内的高温气体称为星系团内介质，它主要是氢和氦，非常稀薄，却充满星系之间的巨大空间。当气体落进星系团深邃的引力井，它被压缩，被冲击波加热，温度升到数千万度，甚至超过1亿度。在这种温度下，原子失去电子，物质成为等离子体，它会发出 X 射线。因此，普通光学照片只看见一颗颗星系， X 射线望远镜却能看见整座城市浸泡在发光热雾之中。这也是研究团队用星系团追踪奇谱的原因。星系团是宇宙网密度最高的节点，节点里的热气体会在 X 射线天空留下标记。X 射线亮度还能帮助天文学家估算星系团质量。一座座看似分散的城市，就这样替看不见的宇宙地形插上路标。星系团也会碰撞，这是大爆炸之后宇宙中能量最惊人的事件之一。两个星系团彼此接近时，它们会被引力加速，成千上万个星系带着各自的暗物质晕，迎面穿过对方。奇怪的是，星系本身很少直接撞上，因为星系虽大，彼此距离更大，就像两团相向而行的飞虫，个体之间仍有大量空隙。真正猛烈相撞的是两团高温气体，它们互相挤压、减速，形成横跨数百万光年的冲击波。暗物质的反应又不同，暗物质几乎不与普通物质碰撞，除了引力，它也很少与自身互动。因此，两个星系团相撞时，暗物质会跟着星系穿过，高温气体却因碰撞而落在后方。最著名的例子是子弹星系团。X 射线影像显示，普通气体集中在碰撞中央，引力透镜画出的主要质量却跟着两侧星系向前移动，看得见的物质和大部分质量分开了。这幅宇宙碰撞现场图成为暗物质存在的有力证据。奇谱的68个星系团里，有些可能相对平静，有些正在吸收较小星系群，有些也许处于漫长合并的不同阶段。但我们看到的全部是过去。最近端的光旅行了约4亿多年，最远端的光旅行了约8亿多年。同一张奇谱地图实际混合了相差数亿年的不同时刻，它不是一张瞬间快照，而是一幅被光速拉开的时间拼图。我们熟悉的附近宇宙也有许多星系团，室女座星系团距离地球约5400万光年，它有上千个成员星系，其中最著名的是 M87。
一个巨大的椭圆星系。2019年，人类公布史上第一张黑洞阴影影像，画面中心那个橘红色光环，就是 M87 中央超大质量黑洞附近的炙热物质。黑洞本身看不见，我们看见的是光在极端引力中留下的轮廓。英仙座星系团距离我们约2亿4千万光年，它是天空中最亮的星系团 X 射线源之一。中央星系的超大质量黑洞不断喷出高速粒子流，喷流撞进周围热气体，吹出巨大的气泡与空腔。这些扰动在气体中传播，像极低频率的声波。如果把它换算成人耳熟悉的音阶，那是一个降 B 音，大约比中央 CD 57个8度。一个震荡周期约长达1000万年。这不是你能用耳朵听见的声音，它是整座星系城市在热气体中缓慢呼吸。那些中央黑洞并不只会吞噬，它们也在调节星系团的温度。星系团内气体会借由 X 射线辐射失去能量，照理说气体应该逐渐冷却，大量落向中央星系，形成新恒星，但实际观测到的恒星形成量往往比预期少。原因之一就是黑洞回馈，气体落向黑洞，黑洞活动增强，喷流把能量送回周围环境，热气体再次被搅动与加热，冷却速度下降。黑洞像一个尺度大的惊人的恒温器，透过吞噬与喷发维持整座星系团的长期平衡。星系团里还有磁场，它比地球磁场弱得多，却延伸数百万光年，合并与湍流会拉扯、缠绕、放大这些磁场，冲击波又会加速带电粒子，产生弥漫的电波辐射。射电望远镜看见的晕雨遗迹，就像一场古老碰撞留下的烟雾，事件可能已过去数亿年，能量的痕迹仍漂浮在星系团边缘。还有重元素，宇宙最初主要只有氢和氦，碳、氧、锡、铁都是后来在恒星内部锻造出来的。大质量恒星死亡时，以超新星爆发把元素撒进太空，星系风与黑洞喷流再把它们带到更远地方。今天，天文学家从星系团热气体的 X 射线光谱中能读出铁、锡和其他元素留下的讯号，那是一座星系团数十亿年的化学记忆。每一次恒星诞生，每一次死亡，每一次喷发与碰撞，最后都有一部分故事混进这片热雾。所以棋谱绳上的一个阶从来不只是一个点，它是一座由数百个星系组成的城市，是一个按物质控制的引力井，是一片数千万度的等离子体海洋，也是无数恒星生死留下的档案馆。把68个这样的阶放回14亿光年的结绳，你才会明白，棋谱真正巨大的不只是长度，而是它容纳的历史。第5章，看不见全貌的人怎样画出宇宙。想象你站在一片森林里，树木向四面延伸，你看不见森林边界，也无法飞到天空俯瞰整体，你只能站在一棵树旁，测量其他树的位置，记录远近，再一点一点拼出森林地图。天文学家的处境就是这样。我们身在宇宙里，没有一艘飞船能带我们飞到可观测宇宙之外，没有人能回头拍一张全景照，我们只有一个观测位置，地球。更严格的说，是一颗绕着普通恒星运行的小行星。可是从这个位置，人类竟然画出了数十亿光年外的立体地图。方法不是魔法，而是把许多微弱讯号耐心叠在一起。第一把工具是红移。当一个星系远离我们，它发出的光波会被拉长，
光谱中的特征线会向红色方向移动，移动多少能告诉我们它远离的有多快。在足够大的尺度上，星系退行速度与距离大致相关，因此红移也成为估算宇宙距离的重要线索。天文学家先记录星系在天空中的方向，再测量红移，平面上的一个光点就获得第3个坐标。当这项工作重复几百万次，宇宙网便从资料中慢慢浮现。但红移也会说谎，或者更准确地说，它会混合2种运动。第一种是空间膨胀造成的哈勃流，第二种是星系受到附近引力拉扯后产生的特殊速度。假如一个星系正掉向星系团，它的速度就不只来自宇宙膨胀。因此，天文学家必须把2种效果分开。如果处理不当，一个近乎球形的星系团在红移地图上可能被拉成长条，看起来像一根指向观测者的手指。这种现象有一个生动的名字：上帝之指。特殊速度并不只是麻烦，它也能反过来告诉我们质量藏在哪里。银河系、本星系群以及附近星系都有偏离单纯哈勃流的运动，它们受到室女座星系团、沙普利超星系团以及其他质量集中区的共同影响。早期天文学家发现，大量星系似乎朝半人马座方向流动，但那片天空部分被银河系尘埃遮住，一股看不见的引力从幕后牵动附近宇宙。于是巨引源这个名字出现了。后来更完整的巡天显示，那不是一颗神秘天体，而是多个大型质量集中区共同造成的引力地形。发现奇谱的关键工具则是 X 射线星系团。上世纪90年代，德国主导的罗萨特卫星完成全天 X 射线巡天，天空第一次以 X 射线的方式被大范围扫描。高温恒星、超新星遗迹、活跃星系核，还有被热气体填满的星系团，全部在这张陌生天空里留下亮点。奇谱研究使用的 Classics 星系团样本建立在罗萨特全天巡天之上，它整合了南天与北天的2套 X 射线星系团调查，再用光学光谱确认星系团身份与红移。这份样本覆盖大部分天空，研究者把焦点放在红移 0.03 到 0.06 附近，也就是距离约4亿2千万到8亿1千万光年的区域。他们一共分析数百个星系团，再用星系团分布追踪底下更广泛的物质分布。为什么用星系团而不是每一个星系？因为星系团是高密度区域的醒目路标，它们偏爱出现在宇宙网的节点，就像只要知道主要城市的位置，即使还没有画出每条小路，也能看出一个国家的骨架。研究团队再把星系团地图与近红外线星系巡天比较，结果显示5个主要超级结构都对应到星系密度升高的区域，奇谱最为突出，它像一条长长主干，带着许多较短支线，即使不用演算法，在正确的3维图上也能看出轮廓。第二种看见隐形质量的方法是引力透镜。广义相对论告诉我们，质量会弯曲时空，光经过巨大质量附近也会跟着弯曲。如果前景星系团恰好位于我们和遥远星系之间，背景星系的影像可能被拉成弧，甚至分裂成多个影像，这叫强引力透镜。那些优美弧线不只是视觉奇观，它们是时空被压弯后留下的几何证据。更多时候，变形微弱的几乎看不见。单一背景星系原本是原始椭圆，我们并不知道。但如果分析几百万个星系的形状，随机差异会逐渐抵消，一致的微小拉伸便会显露出来。
这就是弱引力透镜，它能画出总质量分布，包括会发光的普通物质，也包括不会发光的暗物质。在这张地图上，宇宙网不再只是星系排成的图案，看不见的骨架开始有了轮廓。第三扇窗是宇宙微波背景，那是宇宙中最古老的光。大爆炸后约38万年，宇宙冷却到电子可以被原子核捕捉，中性原子形成，原本不透明的热等离子体突然变得透明，光子终于能自由前进。它们穿越130多亿年，波长被宇宙膨胀拉长，今天成为温度约 2.7 开尔文的微波背景。这片背景极为均匀，不论朝哪个方向看，温度都几乎一样。但把测量精度提高，你会看见10万分之一量级的细微起伏。那些微小的冷斑与热斑，对应早期宇宙中略高略低的密度区域，它们就是宇宙网的种子。今天的星系团、丝状结构与空洞，全都能把祖先追溯到这幅婴儿宇宙照片。大型结构也可能反过来，在微波背景上留下痕迹。当光子穿过一个随宇宙演化的巨大引力井，进入时获得能量，离开时再失去能量。如果引力井在这段时间里发生变化，两者不会完全抵消，这称为整合萨克斯沃尔夫效应。奇普研究团队在普朗克卫星资料中寻找这种讯号，他们找到的强度与预期大致相符，但统计显着性不高。这句话很重要，它代表线索存在，证据却还不足以宣布明确侦测。宇宙学经常就是在这种微弱差别中前进。第四种方法是模拟。天文学家把早期宇宙的密度起伏放进超级电脑，加入暗物质、普通物质、暗能量、宇宙膨胀以及引力，然后让虚拟宇宙演化138亿年。最初平滑的物质慢慢结成网，节点变密，空洞扩大，丝状结构把物质送向星系团。最后，模拟中的统计图案与真实巡天惊人的相似。模拟不是把宇宙重新播放一次，早期量子起伏带有随机性，只要换一组随机种子，星系团就会出现在不同位置，墙与空洞也会有不同形状，这叫宇宙变异。我们只有一个可观测宇宙可供研究，因此一个罕见结构出现在附近，究竟代表理论有缺口，还是我们刚好抽到一个少见结果？必须透过大量模拟才能判断。目前结果显示，类似奇谱的结构可以在标准模型中出现，它不普通，但也不是不可能。未来的地图正在变得更清楚。欧洲太空总署的欧几里得望远镜正在观测数十亿个星系，它计划覆盖超过1/3天空，利用星系分布与弱引力透镜绘制暗宇宙的3维地图。维拉鲁宾天文台已在2026年6月正式展开10年期巡天，它会反复拍摄南天，把每一片天空拜访约800次，不只记录宇宙在哪里，也记录宇宙怎样变化。EROSITA 的巡天资料也在补充更高灵敏度的 X 射线天空样本。平方公里阵列等射电设施将追踪宇宙磁场与中性氢。下一代光谱巡天会量出更多星系红移。新的重力透镜地图会揭示更细的暗物质丝线。奇谱也许会被延长，也许会在更严格的资料里重新划分。更可能的情况是，它不再孤单。当观测能力提升，人类会发现更多同类，甚至找到比它更大的结绳。这就是宇宙测绘最动人的地方。我们没有离开地球，
却用红移量出深度，用 X 射线找到热气体，用引力透镜勾勒暗物质，用微波背景看见宇宙童年，再用模拟把138亿年的变化压缩进电脑。站在森林里的人终于画出了森林的轮廓，但地图带来的下一个问题比距离更奇妙。当我们望向这片森林，我们究竟看见的是哪一个时刻？第6章，你看见的星空从来不是现在。今晚抬头看一颗星，那个动作看似简单，其实你刚刚打开了一扇通往过去的窗。月光来到地球大约需要 1.3 秒，所以你看见的月亮晚了 1.3 秒。阳光需要8分20秒左右。天狼星距离我们约 8.6 光年。今晚进入你眼睛的天狼星光芒是在8年多以前出发的。织女星距离约25光年。一位25岁的人仰望它，看见的差不多是自己出生那一年离开织女星的光。参宿4更遥远，它的距离测量不容易，不同方法给出的估计大致落在500多到600多光年。这意味着今晚看见的参宿4可能是欧洲文艺复兴时期离开那里的光。当那束光出发时，哥伦布尚未横渡大西洋，望远镜还没有被发明，人类甚至不知道地球只是绕太阳运行的行星之一。参宿4是一颗红超巨星，它已接近生命后期，未来某一天它会以超新星的方式爆发。那一天可能在明晚之后，也可能还要等10万年。更耐人寻味的是，爆炸也许已经发生，只是讯息仍在路上。如果它在500年前爆炸，地球可能直到今晚才第一次知道宇宙中发生一件事，和我们知道那件事可以相隔几百年、几百万年，甚至几十亿年。所以望远镜不是只把远方放大，它也把时间打开，看得越远，看见的时代越早。我们看见250万年前的仙女座，看见数千万年前的侍女座星系团，看见数十亿年前的遥远星系。再远一些，星系变得更小，更不规则，更忙于形成新恒星。我们不是在猜测宇宙如何长大，我们正沿着距离把不同年龄的宇宙排在眼前。奇普也不例外，它最近的成员距离约4亿多光年，较远的成员距离超过8亿光年。当我们把它们画在同一张三维图上，其实把相差3亿多年甚至更长时间的画面拼在一起，近端显示的是较晚时代，远端显示的是较早时代。同一个结构的不同部分并不属于同一个现在。我们看到的棋谱是一幅时间被深度拉开的壁画。假如棋谱此刻正在变化，有些星系团正在合并，有些丝状结构正在吸收物质，有些区域正被宇宙膨胀进一步拉开，这些事情可能已经发生几亿年，但消息还没有抵达地球。我们永远不能看见遥远宇宙的即时直播。天空是一座由不同年代共同展出的博物馆，每一个方向都标着不同日期。时间也改变了我们对生命的想象。可观测宇宙中究竟有多少星系？答案取决于我们怎样估算太暗、太小、看不见的星系。保守地说，是数千亿个，把早期宇宙中的微小星系也算进去，外推数字可能接近2兆。每一个大星系有可能拥有数千亿颗恒星，而我们现在知道行星并不罕见，许多恒星都有行星相伴。光是银河系就可能有数百亿颗位于世居带附近的岩石行星，这不代表上面一定有生命，液态水只是条件之一。
还要看大气、磁场、地质活动、恒星稳定性、化学原料，以及漫长时间里一连串偶然是否刚好发生。但星球的数量如此庞大，要说生命只在地球出现一次，同样是一个惊人的主张。这就是费米悖论背后的不安。如果宇宙有这么多恒星，又已存在138亿年，那么其他文明在哪里？我们为什么没有收到清楚讯号？为什么没有看见大型工程？为什么夜空如此安静？奇普提供了一个简单而冷酷的答案：距离。人类强力无线电广播大约只有100多年历史，最早的讯号向外扩散，如今只抵达100多光年内的恒星。这个泡泡听起来很大，但银河系直径约10万光年，我们的声音只碰到银河系非常小的一角。放进本星系群，它更像一粒气泡；放进奇普，几乎等于没有离开地球。假如奇普某个星系团里有一个科技文明，它已经向宇宙广播100万年，那仍可能完全不够。讯号跨越奇普需要数亿到14亿年，发送讯号的文明可能早已消失，接收讯号的世界可能还没有形成。宇宙可以同时充满生命，也同时让生命彼此沉默，不是因为没有邻居，而是因为邻居活在太远的地方，也活在不同的时间。即使2个文明都长久存在，一问一答也可能需要数百万年。第一句问候出发时，地球上的山脉还是另一种形状；回复抵达时，发问者的物种也许已经进化成另一种生命。在宇宙尺度上，对话不一定是一段交谈，它可能是一种跨越地质年代的考古。我们附近的未来也正在改变，银河系与仙女座星系彼此接近。过去，人们常说它们几乎必定在40到50亿年后相撞合并。较新的模拟加入更多不确定条件后，结果变得没有那么肯定。未来100亿年内完全合并的几率可能只有约一半，它们也可能近距离擦身而过，再被引力拉回，或者在更久以后才完成合并。即使真的相撞，太阳与另一颗恒星直接碰撞的几率仍然极低。星系大部分体积是空的，2座星系的恒星群会像2团幽灵穿过彼此。真正被改写的是轨道，气体会被压缩，新的恒星可能大量诞生，夜空会被另一个巨大星系填满。那是任何人类都不会亲眼看见的景象，但物理定律已经让我们提前读到部分剧本。奇普的未来更寂静，它不是整体受引力束缚的物体，局部星系团可以维持，正在合并的成员也可能继续合并，但在更大尺度上，暗能量造成的加速膨胀会逐渐压过新结构的成长。相距太远，尚未互相束缚的区域，最终不会走到一起。宇宙网不会永远加密，它会慢慢停止生长。数百亿年后，本星系群之外的许多星系会越推越远，它们的光被拉得更红、更暗，最后越过我们的宇宙事件世界。那时的天文学家如果还存在，可能只看得见一座由本星系群残余组成的巨大星系。宇宙膨胀的证据会变得难以发现，遥远星系与宇宙网将从可观测天空中逐一熄灭。再往后，大质量恒星先耗尽燃料，类太阳恒星也陆续熄灭，小型红矮星燃烧得极慢，它们可能照亮宇宙数兆年，但最终也会告别和融合。如果暗能量性质维持不变，宇宙会走向越来越冷、越来越暗的状态，星系彼此隔绝，
恒星诞生停止，黑洞经过难以想象的岁月逐渐蒸发，能量趋于分散。这个可能的结局称为热寂。可是我们仍不真正知道暗能量是什么，它可能是宇宙常数，也可能是会随时间变化的常，甚至可能显示我们对引力的理解还不完整。如果暗能量性质不同，宇宙终局也可能不同。因此，最遥远的未来仍未写定。我们只知道，此刻的宇宙正在加速膨胀，而我们恰好活在仍能看见棋谱，仍能读出宇宙网，仍能收到100多亿年前光芒的短暂时代。这是一种容易被忽略的幸运。夜空并不只美，它还保存着证据。如果我们晚来得太久，许多证据可能已经越过世界。宇宙仍然存在，却不再愿意把全部历史展示给观测者。第7章：世界之外和回家的路。在旅程结束以前，让我们再回到最早的宇宙，看看一张几乎平滑的天空究竟怎样长成棋谱。宇宙诞生后的极早期，时空迅速膨胀，一种被称为暴胀的理论试图描述那段短暂而剧烈的阶段。微观尺度的量子起伏被迅速拉到巨大尺度，它们没有立刻变成星系，只是留下一点点密度差，像一张平整床单上几乎看不见的细小皱纹。但整个宇宙后来的结构都从这些皱纹开始。宇宙38万岁时，微波背景的光获得自由。那时还没有恒星，没有行星，也没有星系，只有氢、氦、暗物质以及极微小的密度起伏。接下来，宇宙进入黑暗时代，没有星光，引力却一直工作。暗物质先聚成小星云，普通气体落入其中，压缩、升温，直到第一批恒星点亮。那些早期恒星可能非常巨大，寿命也很短。它们在核心制造重元素，再以猛烈爆炸把元素送回太空。下一代恒星因此有了更多材料，岩石行星开始成为可能。碳、氧、锡、铁逐渐增加。很久以后，其中一小部分成为地球，成为海洋，成为骨骼与血液，也成为今晚正在听故事的你。小暗物质晕彼此合并，小星系长成大星系，星系沿丝状结构流动，在交汇处形成星系团。星系团在标出更大的强与超级结构。大约130亿年的引力演化后，68个 X 射线星系团排列成棋谱的轮廓。我们看到的不是一个突然出现的怪物，而是一段从量子起伏开始延续到今天的成长史。这也让暗物质之谜变得更深。我们知道它有引力，知道它参与星系形成，知道它支撑星系团，也知道它塑造宇宙网，但它究竟是什么粒子，仍然不知道。多年来，物理学家寻找弱相互作用大质量粒子，他们把探测器放进深山地下，用厚厚岩层阻挡宇宙射线，等待暗物质偶尔撞上一个原子核。实验越来越灵敏，却尚未得到公认的直接讯号。另一个候选者是轴子，一种极轻极难互动的假想粒子。还有人研究无菌中微子，或早期宇宙形成的原初黑洞。每一条路都有线索，也都有尚未跨过的障碍。暗能量更加神秘，暗物质至少会拉。我们能从星系运动与透镜效应感觉它的存在。暗能量却像写在空间本身的一个性质，空间越多，它的总体影响越大。大约50多亿年前，
宇宙膨胀从减速转为加速。从那时起，大尺度结构的成长开始被逐渐抑制。棋谱形成在一个关键时代，引力已经有足够时间搭好巨大骨架，暗能量又尚未把一切拉得过于分散。棋谱之外是什么？先是更多宇宙网，更多星系团，更多空洞。再往外是我们的可观测世界。世界不是一堵墙，飞到那里不会撞上任何东西，它只是一条资讯界限。界限之外的光来不及抵达我们。有些区域因加速膨胀，未来也永远无法把新讯息送来。世界之外，宇宙可能仍然延续。如果大尺度上的均匀性继续成立，那里大概也有星系、星系团、丝状结构，以及各自区域里最大的超级结构。也许有另一个比棋谱更长的结绳，也许有无数个，可我们无法观测。因此，这些只能是根据现有理论做出的推论，不是已被看见的事实。整个宇宙究竟有限还是无限？目前没有答案。它可能无限延伸，也可能有限却没有边界。想象地球表面，面积有限，但只要一直沿表面前进，就不会遇到边缘。三维空间也可能有类似，但更难想象的拓扑。我们测量到的宇宙接近平坦，可接近平坦仍不能证明它必定无限。如果宇宙真是无限的，某些看似疯狂的推论会出现。在无限空间中，有限数量的粒子排列可能重复。极其遥远的地方，也许存在与银河系近似的区域，甚至有与地球历史相似的世界。这有时被称为第一层多重宇宙。它是数学推论，却几乎无法被直接验证。所以，我们可以思考它，却不应把它讲成已经发现的另一个宇宙。科学最诚实的3个字，常常是不知道。不知道暗物质是什么，不知道暗能量为何存在，不知道宇宙是否无限，不知道世界之外究竟延伸多远。这些不知道并没有削弱我们已经理解的部分，相反，它们替下一代观测留下方向。一张好地图不只标出道路，也会清楚标出哪里仍是一片空白。现在，让我们把尺度一级一级缩回来，从直径930亿光年的可观测宇宙开始，缩到14亿光年的棋谱，再缩到5亿多光年的拉尼亚凯亚，缩到1000万光年的本星系群，缩到10万光年的银河系，缩到一个星系悬臂，缩到太阳系，缩到地球，缩到一座城市、一条街、一间房，以及房间里一个正在慢慢入睡的人。旅程好像回到了起点，但那间房已经不再一样，墙仍在原处，窗外也许仍是熟悉的夜色，可是你知道了，窗外每一点星光都带着自己的年代，每一颗星都只是某个星系里的一个成员，每个星系又位于更大的引力地形中，而所有可见结构都依附在一张由暗物质塑造的宇宙网上。我们很小，这一句话没有错。地球放进太阳只是一颗小球，太阳放进银河系只是一个普通光点，银河系放进棋谱也只是极小成分，棋谱放进可观测宇宙仍只占很小比例，但很小不等于没有意义。棋谱不会知道自己有14亿光年长，星系团不会替自己测量质量，暗物质也不会提出它究竟是什么。宇宙经过138亿年，在一颗普通行星上形成了能提出这些问题的生命。我们用眼睛接收光，用仪器延伸感官，用数学穿越无法亲自走完的距离，再用故事
把那些数字变成可以感受的画面。你身体里的碳曾在恒星核心中形成，血液里的铁来自古老恒星的死亡，骨骼里的钙也走过比地球更久的旅程。我们不是站在宇宙之外研究一个与自己无关的东西，我们就是宇宙的一部分，是星际物质暂时组成的生命，正在回头理解自己从哪里来。今晚我们从一间房出发，走过足球场，跨过地球与月球，越过太阳与比邻星，穿过银河系、本星系群与拉尼亚凯亚，看见宇宙网，也来到目前已知最大的超级结构之一——奇谱，一束跨越近14亿光年的宇宙结绳。可真正留在我们心里的，也许不是哪一个数字最大，而是尺度每放大一次，宇宙就让我们看见一层新的秩序。原子组成分子，分子组成生命，恒星组成星系，星系聚成星系团，星系团沿着丝状结构排列，最后形成一张横跨世界的网。每一层都有自己的规律，也都有自己的未解之谜。现在夜已经很深了，如果你的思绪仍停在那张宇宙网上，不必急着把它拉回来，就让它沿着一条暗物质丝慢慢飘远，越过发着 X 射线的星系团，越过安静的空洞，越过一束束仍在路上的古老星光。也许此刻，一颗距离地球数亿光年的恒星刚刚熄灭，它的消息要在遥远未来才会抵达。也许另一颗行星上，某种生命正第一次抬头，它不知道我们存在，我们也不知道它，但我们都在同一张宇宙网中，都由同样的物理定律维系，也都活在光能抵达自己的那一小片现在里。如果你喜欢今晚这段安静而漫长的旅程，可以为影片按赞，也可以订阅频道，让我们在下一个夜晚继续走向宇宙还没有回答的地方。现在让眼前的尺度慢慢消失，不用再计算光年，不用再追问世界之外。房间很安静，地球仍在自转，太阳带着我们绕银河系缓慢前行，银河系又和无数星系一起飘在宇宙网中，所有运动都在继续，而你可以休息了。晚安，愿你在睡梦里仍保留一点对星空的好奇，也记得，即使我们只是宇宙里很小的一部分，我们仍然有能力理解很远很远的光。